音控制的面机器，你们见过没有？我这台机器，我不但可以用手动开它，用手动去关掉它，而且可以语音控制。我喊它开机就开机，喊它关机就关机。来，今天我们带大家一起见证一下我们云阳市面条之乡。好多人都在外面做面条，我一直在说这个安全问题，大家一定要搞好。当然这个漏电保护器哈，大家也都知道，一般都装的有，这个是必须的。还有这些开关，我说过第2次了哈，一定要装在自己顺手的位置，遇到什么情况，你不管左手右手都能随手去关闭它，好，这个又方便。再一个问题就是，我今天特别要说的，我装的这个开关，我可以语音控制它。当然，那个是在紧急情况下才能使用的哈。为了大家看得清楚，我那个摄像机对准那个牌儿，我隔远点，我一个人隔远点嘛哈。我开关不动它哈，我喊它开机它就开机，它在这个位置。好吧，开关在这，我不动开关哈。把面机器也在这，开灯，开，机器开了哈，关灯，好，关闭了哈。大家看看这个开关，看看这个开关，我喊它开它就开，就是这样子。把开关看到哈，我聚焦记哈，记哈，就在这个位置。开灯，看机器动作，开关它自己动作，关灯啊，自己关闭，开灯啊，打开了，好，你看看，关灯啊，关闭了哈，就这么简单。